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直播被粉丝花式撩，疑惑变甜蜜，明星互动新常态。朋友们，今儿个咱不聊社会大新闻，不聊房价，跟你们掰扯人间烟火气里的小花直播首秀。这份热乎劲儿绝对能让你乐到骂街。你说现在直播多的跟楼下菜市场一样，谁还稀罕？可偏偏有这么一场一天连播数场的小花，头一遭下场体验就被惊到了，整个过程比坐过山车还刺激。从琪琪的羞涩，到果果的社牛表演，再到台下观众各种花式整活，网络那头气氛直接拉爆。咱就问，这场直播的社死与社活，到底藏着啥新鲜事儿？是人设翻车，还是糖分超标？先撩一撩你们的胃口，谁才是网友心里那个最重要的人？一开始，小花这个直播新手干脆什么套路都没学过，憨憨悠悠的，让人有种既看热闹又怕他出洋相的复杂心理。更狠的是，一天好几个场子，连播根本落不下。网友直呼体力只比带娃的东北大姨还强。一旁的琪琪玩游戏慢半拍，脸上时不时飘出一抹小媳妇式抱歉，场面可以说纯的萌翻。等到博主话锋一转，现场土味情话就像王炸般开始刷屏。台上的果果化身社交之牛，一言不合向诚意发起灵魂拷问：你看得出来我是花心女人吗？镜头一转，诚意的脸上写满了问号，那茫然劲儿连东北三姨都忍不住说一句：哎呦我的个乖！句号。每个互动环节都妥妥是大型真香警告现场，网友在屏幕那一头已经笑喷了豆浆。直播上的互动不只是无脑撒糖，导向一场人民群众自编自导话剧。果果前一秒好端端的感慨武侠剧《富山海》终于让自己吃上了好饭，下一秒就话锋一转，打破次元壁发问：我是花心的女人，你看得出来吗？网友们都要被他的脑洞吓懵，就是堪称教科书式土味情话大爆发，什么我好饿好困好想你，让现场羞死人不偿命。琪琪直接脸红到脖子根，小花也恨不得能把自己藏进马桶里。网友那头一连串哈哈哈哈服了太有梗了的弹幕简直要把屏幕刷爆，连鸡毛蒜皮的社牛社恐变身梗王，网友真的是磕糖磕到掉牙，直呼下次一定还要来。普通人看直播一般也就等个爆点，刷个礼物，可这样一番戏剧化操作，把人间的小尴尬、小暧昧、小幸福全都端出来，网友仿佛在小板凳上看村口大戏。诚意一脸害羞的表情，活成了新晋网络社死表情包，也让旁观者联想起自家那些年被朋友整蛊的窘态。评论区一片感同身受，直播不再只是流水线式尬聊，活脱脱成了社区团建加小型心理剧，情绪拉扯的人跟着起伏，一点不比电视剧逊色。事情到这里，看似尴尬风暴告一段落，但你以为这就是直播的底色？臣妾办不到。场面上各种土味情话、直球暧昧已经玩到头了。琪琪的羞涩与果果的社牛暂时停火，网友点评也从笑裂了到有点甜。暗流涌动，是谁在直播氛围下偷偷搅动下一场风暴？细看评论区，不少观众开始操心土味情话玩多了会不会变成大型卖人设？三好女人是什么鬼？花心真的值得被夸吗？这些质疑声音就像东北冬天路上的冷风，呼啦一下把糖分吹跑一半。更有精致利己主义者发声：小花的憨厚与诚意的害羞是不是真实？大伙都在打问号。与此，直播榜上的热度与关注度也在走下坡路，观众的人数没有上一场那么爆，大家似乎对甜言蜜语开始审美疲劳。没谁能天天靠翻花样活着，一旦套路被识破，那种初见的心动很容易变成再次的尬笑。不少粉丝暗戳戳留言，
直播气氛是不是太过于工具化，表演痕迹越来越重，感动不再自然？果果的我不想跟你谈恋爱以外的事，是脑洞还是炒作？人设的真实和虚假，这回彻底摆到台面上来了。一转头，爆炸性反转突袭台上的果果直接自曝自己是一胞3胎全爱型，嘴快又戏精，把土味情话完成了哲学难题。恋爱我拿捏，其他都懒得谈，一时间把诚意对的连救命的表情都搬出来。这可不就是2024年直播大型人设自毁播报现场吗？网友炸锅，谁懂啊？原来社牛也会害羞。弹幕掐架太搞笑了，这年头连直播都能看见人设翻车，由此引发甜到齁尬到炸真真假假谁分得清的大讨论。这个转折不仅让观众见识到土味情话的极限操作，也反映出现实网络社交的高能戏剧感。你以为你吃的是糖，其实吃的是社会心理。果果的自我调侃和诚意的小鹿乱撞，成了大家晒生活、找梗、提问的最新素材。有人说，直播社交就是这样，上一秒是害羞小白，下一秒就能变成表情包之王。更有东北网友直言，这的是啥玩意儿，能让铁憨憨成一秒变小一达？直播玩梗玩到飞起，网友却开始认真思考人设真假值几个钱。逗乐中藏着小小的焦虑，互联网的真心是不是总被包装成表面文章？而小花一开启新阶段，首次直播经历让她一夜成名，憨与乖的组合拳，让网友觉得她不装，她有点意思。果果的梗王属性，诚意的害羞反应，一时间全网流传，连隔壁老王都忍不住追更。评论区真香与打假双线进攻，直播空间一下子变成了大型选秀现场。新鲜感与审美疲劳，真实与人设，糖分和套路在评论区正面硬刚，各路网友神评齐飞，大伙像是逛集市，砍价、看戏、调侃，什么言论都有。气氛热烈过后，故事又回到表面的平静。现场甜蜜，网络梗王，仿佛都尘埃落定，但是谁又能保证这份感动不会明天就发霉？看到诚意害羞，果果玩梗，更多观众开始怀疑生活本身，这些网络互动到底有几分真实？是不是又一个包装出来的完美人设？大家都享受玩梗，享受互动，但更深层的危机是感动越来越难，真假越来越糊。甚至有人说，咱们现在连面红耳赤都要质疑是不是演技。于此评论区悄然分化，土味情话也开始被拿出来唱反调，这不就大型尬聊现场吗？甜的有点假情感快餐式消费，吃多难免胃疼。更有一部分粉丝表示，果果太能整活了，已经开始怀念琪琪最初的青涩。哪怕小花首秀让众人捧腹，很多人清醒地意识到，网络情感总有保质期，再真诚也逃不过审美疲劳的大魔王。人设演绎，真假难辨，直播空气里都飘着深深的问号。甜蜜负担变成了网络社交的普遍现象，大家都在享受虚拟互动，却越来越怀念不修边幅的诚实。讲真，这波直播整得花里花哨，糖分超标，东北话都忍不住自来，哎妈呀，这操作我是真服。一边玩得飞起，一边观众又质疑是不是有点装，是不是导演组提前安排了梗王翻车？我们嘴上说着好有梗啊，心里其实还在琢磨下次你还能整出啥新鲜花样。这些互动，甜是甜，就是有点假，有点悬，仿佛东北秧歌扭得不带喘气，怎么看都像是假装努力。人设、互动、尴尬、甜蜜，全都混作一团，像是用力搅拌的大锅粥，看着热闹，底下还藏着点没出锅的生米。你要夸吧，确实整得有意思，热度值一把拉满；你要批评吧，这糖分掺得太多，让人有点怀念那些年真错真汉的闹剧时光。诚意能害羞，果果能画风突变。
不管是真的还是演的，大伙总归乐一乐，闹一闹，但也别真拿这半碗糖水当净水。直播也好，社交也罢，营造完美人设和真诚互动之间，早已不是非黑即白。这场直播里，你是更愿意相信台上的真情瞬间，还是觉得一切都是精心设计的人设剧本？糖是真的，尴尬也是货真价实。咱们是不是已经习惯了用笑点和梗来逃避现实的平凡无聊？如果互动的甜蜜背后都是套路，